马少，你刚刚提到车的后备箱，是你有线索了吗？我现在没有任何证据，也谈不上什么线索，但是我可以说下我的推断。我认为，凶手应该事先就已经躲进了贾长安的后备箱里面。不会吧？你这脑洞太大了点儿。是这样的，我昨天去了一趟案发现场，仔细地勘察了当时所有的监控设备，大致推断出了那个监控死角的面积，所以我得出了第一条结论：没有人能在不被拍到的情况下追着贾长安进入事发地点。我明白了，贾长安呢是在苗飞的再三要求下，才答应去鼎华跟他见面的，这完全是属于突发事件。而且贾长安不是鼎华的员工，他没有固定车位，所以他甚至停在哪儿都是随机的。完全正确，这就是我推出的第二条信息：凶手不可能事先就藏在案发地点，所以他极有可能在后备箱里面，等待时机成熟再下手。可后备箱里不是没有查到任何痕迹吗？这是技术问题，不是没有可能。而且我设想过凶手行凶的画面，很难在不发生打斗的情况下制服贾长安。吓我一跳。所以我认为，凶手使用了药物。是有可能。这贾长安又不是3岁小孩，有人靠近他肯定会有反应。贾长安从车上下来，存在视觉盲区，凶手完全有机会。而且，贾长安在这个过程里面没有反抗，说明还有一种可能性，熟人作案。你们的推测还差一个解释：凶手怎么离开？只要他走出监控盲区，就一定会被拍到。李法医打来电话了。喂，李医生。我们现在正在开会，宋局也在。好，那我现在开免提，你跟大家说。这种药物应该不存在吧？确实存在，但是很难弄到。你是不是想问，我是怎么知道的？给你看这个，这是你那个推断的最后一个环节，就是凶手如何离开的。这个我早就想过了，凶手应该是利用旁边那辆车离开现场，但是很不巧，这辆车已经不在了。我昨天检查过了，没发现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你的推理可能漏了一种可能性？我赶去找贾长安的时候呢，凶手就藏在旁边那辆车的后备箱里，直到警察后来过来取证，运走了尸体，拖走了车辆，凶手都一直在后备箱里听着外面的动静，直到后来现场解除了封锁，围观的人都散了，凶手才从后备箱里爬出来，利用那块监控拍不到的盲区，拦了一辆车回家了，或者是混在围观的群众里面逃走了。你的意思是，凶手不仅仅是熟人，而且很可能是鼎华的人。不然呢？不然谁会让不认识的人搭自己的车？而且贺子轩不是看了吗？监控里面没有可疑的人。厉害呀，安姐！我真的发现你比当年更有魅力了。果然还是聪明的人比较有趣。你呢？
确实比当年更油嘴滑舌了。我觉得你以前挺正经的呀。我什么时候不正经了？我现在说的话都是认真的。好，不过我认真的要提醒你，你之前去鼎华是为了抓那个商业间谍，但是现在事态升级了，我们都没有想到，对方为了达到目的，竟然会去杀人。既然这个凶手就在鼎华，我就更应该去查。所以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万一你暴露了身份，他的目标就会变成你？我进国安的时候就已经想好了。你能不能想清楚再回答？没事儿的，这不有你在的吗？你罩着我，你身手这么好，对不对？我觉得你也别太见外了，上面把你派到双清来，我还真能让你有什么三长两短。放心吧，你周一面试，祝你一切顺利。往这里走，再下去，然后往这里，往这里走，再下去，然后往这里。哎呦妈哟！你说你这孩子，你可吓死我了你！你什么时候回来的呀？我昨天晚上就回来了。你这准备面试呢？啊，一宿没睡？没有，我刚起来。哎呀，那你得先洗漱收拾好了再说。妈，您不用替我收拾，我自己来，我自己来，我可以啊。你自己来啊？啊？那行，那妈给你做早饭去，你快点啊。哎，